太低了啊。哎、欸，上多高啊？奇怪了。啊？你在说什么？就是不知道要上多高，奇怪。更奇怪的是旁边有更低的丸子的，很奇怪。撞到我的鞋了。有个沟，好机械式的东西，动力由站的各种机关提供。它那个车上有一条线哎、欸，你不觉得车老远的，然后结果我们上一台车走，我们车就来了，怎么会这么快？你看它还在站，然后它就来了。因为有加速啊，在变速，这个变速，你看很多电线，这个变速里。正上方盖满的，是，哇，新车车耶！是七号，哇，他站哪里了？对啊，他那里有一个人努力的找一个
嗯，他住那啊、哦？奇怪，奇怪，那也真蛮远的，很累很累。我吃了情人节蛋糕了。那是吗？巧克力、啊。爱心咖啡。哦，对。不要靠门，不要强制开门，不要摇来摇去，不要开窗，不要抽烟。谁会带火柴？还有伸一只脚出去。不要跳车。哦，所以他这好像也只有下车，没有让我们上车的地方。他有下车，欧利巴。但他没有上车的地方。嗯，这侧跟那侧的差别、嗯。奇怪。这什么？这其实这个站就在他那个站的隔壁啊，在两兄弟串丸子的旁边吧。哦。不是吗？我记得没有很高。那我为什么看不到串丸子？现在什么都看不到。丸子车，丸子车没看到。丸子车我们也没坐过。嗯。那里吗？那里。还是那里。就连架应该是在前面一点吧。上面上面啊？是下面哦、喔，没了啊，就已经要到了啊。那里呢？哪里？看不到的物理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杨迪山啊！我在说丸子车。对啊，那丸子车应该靠右吧？你的右，我的左吧？对。对啊，就是那个你现在回头左边一点的站，咖啡色一点的，不是丸子车的站吗？还是在那，因为它没有很高。然后你说早上我们经过的隧道就是这个？嗯，对啊，还两个嘞。有人用力的推，这里不好滑，膝盖痛。今天滑完膝盖也很痛。今天就前一天，前一天都没有。今天算是今天整个这个都痛。啾啾的山羊切特训，但是都很安全啊，比那黑的砰个肩膀撞下去。因为你就说什么哦。哦、很常有人撞断锁骨，还好我撞到肩膀。哎、欸，真的啊，就是我说咖啡色就玩着车在进站了。哦，接着我们就看到是隔壁、啊、很慢的速度发挥，写的很慢很慢。那我觉得看不到，你要干嘛？随便照照眼睛就好了，随随便便就到了。不用发糖。但前面还有一个右转路，我觉得刚是本来以为走那边比较近。嗯。反正既然路标这么写了，就先过来、嗯。也都可以，还多坐到了这个车，值回票价。这个会不会我的那个 app 不会算到，因为它移动的太平了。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有在看高低，认为我做几个例子。我们还是上升啊。有哦，有上升就是。他就会认为是。你看丸子车的站。那个还在动，一次两颗丸子。没坐过。恐怕是要去到那个旅馆站坐它。哦，你说为了去旅馆？对啊。我挂不上去耶。哦，不挂上去会掉下来。那个挂不上去，哎，啊！我觉得我带脚有点太松了，就拉拉拉的。站体还没到。那、啊、就还不要站起来啊！啊，不能站起来吗？不行啊，图是叫你不要站起来吗？图的意思是不要紧靠车嘛，还不准你站起来。吃蛋糕的吧？你们很早。对啊。还有人早上。没有
想说啊，那我们滑完也大概2:50，好像也只有昏一点点而已，还好。你还想滑吗？没有啊，已经 OK 了。我只是说，我都没有，我觉得我也应该每一个雪场写写我的心得。每一个雪场怎样？写写我的心得，但是我都觉得没有什么照片好 po， 我就没有什么。我以前都会写啊。这车是进站是超慢吗？这种好像挂一边半天还没有进。你怎么不跟他说两个人？他比两个，我就嗨。轻轻撞，也是撞，轻轻撞。我都晚上快休息了，晚上45分。这个到晚上7点。这个很晚。对啊，这个是夜滑专门。他是滑什么呢？啊，亮晶晶的路。对啊，我们看亮晶晶的路是什么路啊？就这里。就这里没有，我们开车的时候有看到这里跟他们布林两个都有看到。昨天吃寿司回来的时候，你的又停了。对啊，再把它打开。对啊，打开啊，不然没录到啊。看一下，我要看啊。红灯闪，我要看一下，看它到底怎么了，又开始秀导了。有一点。我们还有没做到的吗？嗯，两个串丸子。那边帮仔做过，我们只有丸子没做到。丸子就很短啊，也没什么好做的。这个是拉线进来画的，所以不行。哦，你说过线。嗯。
为什么是往左推啊？左边要推，然后我们要滑的是右边。对啊，就是去 Village 的正面的路吧。我们刚走的 Village 后面的路。正面后面，就是 Village， 这也是去刚那个 Shop and Dining 的正面。我们刚去了反面。是哦。对，我刚刚本来要跟你讲走这条路的。不过还是比较好。这看来有人在努力的推。刚刚我们也有推啊。就要直接冲回去吧。啊，就还没到吗？什么东西？这不是才刚刚的路口而已吗？哦，既然就到了，我们干嘛来做？这是刚刚我跟你说第二条路可以进去，然后这不是直走就下去。哦，是刚刚我们在这里，你在这里等我说要不要坐一下，所以还没有到那里。啊，还真下面，再往前我看，现在到五号，全部有十二个，好慢。有人硬从走路走过去，走去哪里干嘛？那是路上哎。对啊，他找朋友来接哦。在马路上哎，人行道而已，没办法。那出去。要走去停车场。这个拿的棒棒，有个伪树林，但是这里有电，所以这个人是非法。我都没有拿出来，因为我觉得这次我没有看到什么好风景。怎么办？星野在哪？星野绿线从头，星野晴天率会比较高吗？好像是哦，星野好像就只是冷，但是它的下雪率不是很高，下雪率不高就代表晴天率高，而且我们之前去到不是常常拍到很多大蓝天。这里有个小房子，小房子的头顶有没有被划过呢？啊，要看痕迹，没有吧？有一些痕迹啊？是吗？没有吧？有这种痕迹，奇怪，会掉下去耶。看有谁这样一通就进去，应该看到这个形状了没有？你看到这里也有一道刮他的脑袋，这是划这里有什么意思呢？很平啊。对啊，真的要玩上面就可以擦边啊，更好玩。前面还有个路牌呢，这道线我们应该都没有来看到过。我觉得他真的是人太少了，所以他都只开拱多啊，小的都不用开，很省事。有一点点哦。我看他只有六日这个缆车可能才开多一点。哦，因为的确它，但问题是比较初级的，上到那么高，然后那下来的路又不是那么绿，真的就会很差了吧？那个坡度就是看状况。但是其实那林间道根本窄的要命，然后都叉叉叉叉，我都快要飞出去了。我今天刹车不太灵。而且我觉得今天是有那种，就是地形上它不是这样，它真的是这样。或是他是这样，然后我就会常常冲过头，就是吓得要死。很圆很圆，它是什么？白米饭插一支香哦。圆滚滚吗？嗯，没有。那也是一条路，就直直下就好了。如果绕远一点点，可能会比较缓。这有点波浪。是故意的波浪还是？那边是合法树林，都连棒棒都没有。我们要进去吗？不要。为什么？看起来很平呢、欸。就很平，所以我约你进去啊。我不想进去啊。好的。对啊。看哪里有双双雪，这个边边有双双雪。这种坡度我们应该用不到双双雪，
滑下来就可以了。怎么上面都没有人下来了？嗯，刚刚我看到三个人吗？这边不会有人吗？这边感觉会有人，只是他滑到这可能有大庙，那里不是贡多拉的吗？嗯，那下面不就是那个爬山的人会滑下来的路吗？嗯，所以他们应该会从这里下来。对，但是他那里可能有拉红线什么的，把它往左边引、嗯，因为这个谷感觉不大行，你也没几乎没看到滑的痕迹。这个 pub 都关门呢，黑黑的。哦，左脚好酸。我是左脚好酸，就是因为那个山羊站站完以后，左脚就酸死了。咋了吗？你还要尿尿吗？不用吧。要抱我过来，抱我过来。哦，是啊。你不要抱。